次，时间微分两次，是不是 ？x 微分两次，时间微分两次嘛？它们两个解是不是都是 sin cos？ 是吧？所以为什么这边会有两个？这跟刚刚那个不一样，刚刚那个是谁？刚刚那个是 exponential， 然后这个是坡的话是 sin cos 啊，原因是因为这个坡量是什么？坡的话是2次啊，刚刚那个是1次是 exponential， 可以吧？好，那我们现在已经答案写到这里来，差别只剩下哪里？差别只剩下这两个系数还没求出来 ，Bn 跟什么 ？Bn star，Bn 跟 Bn star 知道吗？怎么求？怎么求？带进去，带进去，带哪一个？带这两个，就是 initial condition。initial condition 是有两个哦。为什么你有两个？因为你的 t 是什么？你的 t 是2阶微分。2阶微分的那个 initial condition 就不需要两个，因为你不是微分，是微分2次，所以你需要两个条件。一个是什么？一个是坡形，一个是什么？坡什么？坡形，一个是什么？坡什么？坡数，可以吗？坡形跟坡数，好，带进去 ，u 多少 ？t 带0嘛 ？t 带0，这是谁？1嘛？这样子吗？所以等于谁？所以我得到什么？请问 Bn 是谁？请问 Bn 是谁 ？Bn 是不是 ？Bn 是不是它的什么？它的那个傅立叶级数的展开的东西？所以这边可以写什么？因此可以写什么？好，这样求出来了，知道吗？然后第二个呢？第二个是微分嘛，对谁微分？对 t 微分嘛。我可不可以对 t 微分？可以嘛？写下来。ut 的多少？等于多少 ？sin 多少？然后变成负 sin， 负的什么？让答案 bn sin 让答案 t 加 bn star 让答案 cos 让答案 t。好，我做什么事？我只是把那个整个答案对 t 微分而已嘛，是吧？好不好？整个答案对 t 微分嘛。那我们再看 ut 等于0，这是坡数。ut 等于0，这是坡数。我们现在的解法注意哦，我们现在解法跟之前讲 de-Amber solution 不太一样，但是这两个我等一下会跟你讲是一样的东西，一样的东西，知道？我们现在用的是分离变数法在看 wave equation， 可是我们等一下我们等一下会跟你讲，你一样可以用 de-Amber solution 来解这个题目，但是你只是解法不一样而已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里我的坡大概就只讲这样子而已，因为我不要花太多时间讲那个，我们还要讲Laplace。接下来呢？接下来是带进去，带进去的话呢，写错了，对不起，这是 x， 这是0 ，t 等于0 ，t 等于0，这个 t 等于0，这是谁？这边变0，这边变什么？1。好，这是我们练好，所以等于 summation n 等于无穷大 sin 的 ln 的 n 派 x， 然后 bn star 乘上让答 n 等于多少 ？gx。所以我得到什么？我得到什么 ？bn star 让答 n sin 2分之 n 派 x 等于 gx。
好，所以怎么样？所以我要求 Vn star， 所以 summation n 等于1无穷大 Vn star sin L 分之 n 派 x 等于多少？让答案除过去，让答案分之1的 gx。所以呢？所以怎么样？所以 Vn star 等于谁 ？L 分之2零到 L， 让答案分之1的 g 的 x sin L 分之n 派 x 的 gx。请问让答案等于谁？让答案等于谁 ？L 分之 cn 派嘛。所以让答案等于这个嘛。所以它分之1，所以让答案分之1等于谁？等于多少 ？cn 派分之 L， 所以等于多少 ？L 分之2乘以 cn 派分之 L 0分之 L gx sin L 分之2派 x dx L 消掉，答案就是出来，这就是 Vn star。Vn star 就是这样来的。好，你们讲义是不是这样写的？跟讲义是不是一模一样？好，所以 Vn star 是谁 ？Vn star 是不是就是 cn 派 ？cn 派分之 gl sin L 分之 n 派 x dx。好，可以了吗？所以我把那个第6题也就解出来了。第6题这样解出来，看得懂吗？看不看得懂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这个证明应该不会太难吧？我只是做了一个代入的动作而已，然后我就可以直接用什么？我可以用那个傅立叶扇展开来做了，是吧？是不是？到底可不可以啊？你可以吗？勉勉强。有点懂，但是不是很懂。你知道差别在哪里吗？自己算。你们一定要自己算一遍的。你们看我写在那边抄都没有用，你自己这样哈，考试的时候自己想办法把它写一遍。这个明天下午来做这件事情。所以明天下午你就把这几个练习写一写，这样你下礼拜考试就不会考0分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只讲我的证明哦。好，其实我的讲义里面可以，但是我们就不证，但是我就直接讲答案了，好不好？我就不证明，可以吧？你们讲义有印出来吗？有印出来的举手。没有印的话 ，PDF 可以看得到吗？把那个手机打开来看一下。看那个第2页，第6题。好，刚才这个解呢？刚刚这个解严格来讲是什么？你看，我们现在看第7题了。我们现在这个解严格来讲是什么？我们现在这个解严格来讲就是，现在这个解呢是什么？它是用什么？它是用分离变数法解出来的坡的解，听懂吗？再讲一次，我们刚才解的东西是用分离变数法所解的 wave equation 的解，它里面已经把所有东西通通展开，你只需要带什么？你只需要带入 f(x) 跟 g(x)， 所以考试的时候如果给你 f(x)， 假设 f(x) 等于1，gx 等于0，公式带进去，答案就出来，懂吗？那你 c(g) 等于多少是另外一回事。c 是一个值啊，因为 c 是波数嘛，知道吧？当然这个解里面有很多物理意义，这个我没有时间讲。理论上这边刚好跟大家讲一下，它实际上是2个坡，然后它在不同的时间里面，它那个坡就会一直向两边展开嘛。好，接下来我要讲的是，我们看第7题，来大家看讲义第7题。所有人看第7题跟第6题题目是不是一模一样？是不是一模一样？但是它的写法有没有不一样？它的写法有没有不一样？有，为什么？这个解的写法是什么？这个解的写法就是大家看那个应该很熟悉，这是什么？这就是有著名的 D'Alembert solution。D'Alembert solution， 我们证过了，对不对？你们考试也考过，你们上个礼拜考试有考这一题，知道吧？但是你注意看，你们刚刚问的问题，为什么这个地方的 f 跟 g 上面会打一个星号呢？再讲一次，
你们应该想说，为什么这个 f 跟 g 上面会打一个星号呢？原因是什么？原因是我们上个礼拜考的那一题，它的 domain 是什么？它的 domain x 是什么 ？x 是大于负无穷大，小于什么？小于无穷大。它是一个什么？它是一个无穷长 domain 的，知道了？所以那一题的时候，其实我们那个它是一个无穷长的绳子，所以它需不需要做那个 mapping？ 不需要，因为这个绳子本身就已经 cover 从负穷大到无穷大。但是你注意看这一题，这一题的长度是什么？长度是0到 l， 对吧？长度是0到 l 的时候，请问0到 l 之后旁边的地方，它的东西怎么定义？不知道，不知道。再讲一次，我是想讲说这一题跟之前讲那一题的差别是，之前我们解的那一题是什么？它是 x 是负无穷大到无穷大，这一题是0到 l。所以呢，我们要做什么事情？我们第一件事情要先做什么？我们要先把0到 l 的绳子，0到 l 的绳子有没有？我们0到 l 的绳子要做什么事情？我们要先做展开，先做展开。这个展开呢，就是傅立叶的 mapping。傅立叶的 mapping 有几种？有2种，一种是什么？一种是 sin， 一种是 cos。好 ，sin 是什么？ sin 是基函数 ，cos 是什么？偶函数。因为它是0到 l 嘛。那假设我今天是这样子，好，那我今天怎么样？我今天做如果是 sin 的话 ，sin 的话是什么？是那个，原点对称嘛，对吧？所以我应该是要这样子。好，然后所以这边这样负 l 到 l 就是一个整个完整的，然后这边就是负3l， 所以我这边就是这样，就是这样子。就是这样子，所以我是这样一整个这样 mapping 过去，知道吗？所以他今天这个题目里面有写什么？他写说，如果说 f star 有没有 ？f star x 的话等于多少？等于什么？有没有？它就是它的什么？它就是它的什么？它就是它的傅立叶展开，听懂吗？F star 我后面有写哦，就是 F star 等于什么 ？F star 等于 Bn 什么 ？F star 等于多少 ？summation n 等于1到无穷大 Bn sin 多少？n 派 x fx， 就是它实际上就是什么？它实际上就是 fx 的什么？傅立叶 sin 展开，听得懂吗？所以那个 F star 的意思就是这个意思啊，这样听懂吗？那 G star 呢 ？G star 也是一个意思啊。G star 意思就是说，它是那个 G 的什么？它那个 G 的那个 G 的什么 ？G 的傅立叶级数展开。但是你不要忘记了，那个它后面那个量的那个什么？它后面那个积分是什么？它那是一个积分的。所以你在我想要讲的重点，我想要讲，记住，把这句话记起来，你们用笔把它抄起来，抄在讲义上，抄在笔记上。当你的长度是固定长度的时候，你是从0到 l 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你的 f 跟 g 你要写什么？你要写的是那个傅立叶的 sin 展开，而不是直接写 fx 跟 gx， 听懂吗？那什么时候可以直接写 fx 跟 gx？ 长度是无穷大的时候，就是我们上个礼拜讲的负无穷大到 x 大于负无穷大小于无穷大，这个时候你可以直接写 f 跟 g 没有关系，因为这时候你不需要做 mapping。可是如果说你今天长度是0到 l 的时候，你要做什么？你要把这个线 copy 到从负穷大无穷大的时候，这是什么？你就要把它做什么？做那个傅立叶的那个什么 sin 的展开。好，那为什么要做傅立叶 sin？ 这个是另外一个问题啊。好，那没关系，我们就先不要下课，我们介绍一下课就好。那个你们讲义的第13章哦，我们看一下，我的课本有没有讲这一题哦？我们来看一下。Wave equation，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课本的那个，你们课本的，你们可以把课本翻出来啊。你们课本的那个解呢，就是我的解，那你们的9跟10就是我的，你们的9跟10就是我的 VA 跟 VA star 啊。你们的9跟10，你们现在看701页，看701页啊，701页。好，那701页呢，好，
好，那后面其实只是带公式而已啦。好，701页，好。701页呢，请你大家看一下，你们看一下那个你们看一下那个703，好，703啊，703呢，703它那边有一个703的公式12哦，它公式12事实上就是一个是坡形啊 U1fx， 然后那个坡数为0，啊，另外一个是坡形为0，坡数是 Gx 哦。然后这边跟你讲说，它的解是谁？它的解就是这两个解加在一起哦，这两个解加在一起。好，那这两个解加在一起的时候呢，它这边就有一个 exercise 的那个 problem 14哦 ，problem 14，可以吗？好，那个请翻开你们705页有没有？705页，705页你注意看哦，705页你注意看那个课本的18题，这里是有之前我们考的那一题哦。课本给你那18题，它事实上那个 x 的 domain 是什么？你们看一下705页13，它是什么？大于负无穷大，小于什么？无穷大，知道吗？这就是我们上礼拜讲的，你们上礼拜考的这个题目哦。对，上礼拜考这个题目。好，那这个其实这个没什么好讲。那他这边呢，其实就并没有讲说，万一我今天是一个长度的时候，我的那个 derivative solution 怎么用呢？所以我们这一题我给你的奖励里面，就是跟课本题目不太一样哦。课本是负穷大到无穷大，我的题目是什么？我的题目是 x 大于0小于 l， 听懂吗？再讲一次，固定长度的时候，你的 f 跟 g 要写什么？写成是傅立叶的 sin 展开，知道吧？那当然，我给你的奖励里面其实可以给你证明哦，其实可以给你证明，你可以这边可以证明一下。你把这两个答案呢，把那个第7题下面的答案 f star 跟 g star， 你如果说你把它好好写一写，你事实上是可以把它展开到最后证明什么？证明7跟6两个答案是怎么样？两个答案是一样的，懂意思吗？懂不懂意思？其实我想讲的就是说，当你第7题那样写的时候，你会证明说，其实你的 derivative solution， 如果你是用傅立叶展开的时候，你的7的答案会等于谁？会等于6的答案，懂了吗？懂不懂？但是如果没有一样的关系，对不起，不是这样讲，完全就要收回来。我的意思说，如果你们不会证什么关系，算了，没关系，目前就这个要求不要求了。你们不会证，可是我要求你要会两个答案。第6的答案你还会写，知道吗？不是你还会证明。第6题就是我刚才写的这个东西，懂吗 ？BA 跟 BA star 还会写，懂不懂？懂不懂啊？按第7题你不会证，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你不会证明说那个 derivative solution 用那个傅立叶 sin 级数展开 ，r 的 extension r 就是 sin，even 就是 cosine，r 是 sin，even 是 cosine。好，那这个东西其实是可以证明的，这个东西可以证明的。G， 好，我们来证明一个简单的。来，我们现在，你把那个，请大家同学把第6题把第6题写一下好不好？第6题的答案写一下，同学把第6题的答案写。我们现在来证明一个简单的，来证明给你看，来证明给你看。证明给你看，那我们来就直接讲 plus， 哪怕讲不完的话，我们继续讲，知道吧？哪怕讲不完，我们继续讲。好，我们来讲，我们证明第6题，证明一个简单的。好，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来，我来看一下。假设我今天 Gx 等于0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今天如果 Gx 等于0，然后请问我的第6个哪个不见了？第6个哪个不见 ？Bn 还是 Bn star？Bn 还是 Bn star？ 假设我今天 Gx 等于0，我把 Gx 等于0，我就直接让坡数等于0。我有坡形和坡数，可以吗？
谁不见了 ？Bn star 非常好，好，你们把那个答案写一写，你们先把答案写一写。好，哪一支笔是新的？来，我们看一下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 separation of variable。USD 等于什么？跟相当于什么？然后 Bn 是谁 ？Bn 是这是谁？这个是 Bn 对不对？然后乘以什么 ？cos 多少？好，然后这个第一道，这个是 Bn 嘛？好，这是不是我们的解？我们解是长这个样子。这是谁？是分离变数法写出来的，对吧？同不同意？我现在只是把那个什么，把它整个那个符号展开而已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好，这样可以吗？我只是想要秀给大家看一下而已。这个就是 Vn 嘛，就是那个 cos 的浪达 nt 嘛，啊，这是 sin 的，这是 sin， 这是边界条件得来的，这一部分是那个什么，靠引序condition得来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 the Amber solution。最后考试可以考这题证明题啊，就你现在只要做我现在做的事情就好了。the Amber solution 怎么写 ？the Amber solution 怎么写？好，我们看一下它怎么写，它是这样写的。好，我那个 G 应该没有跟0，对不对？所以我 G 要不要写 ？G 是不用写 ，G 是不用写 ，G 是不用写，因为我刚才说 G 等于0嘛，所以我刚才 G 不用写，我只写这个就好。所以你看这个 the Amber solution， 它既然会等于它，为什么？让我们看看它为什么会等于它，我们看一下。好 ，f star 等于谁？等于谁？有人问这个 Bn 等于谁？好，已经呼之欲出了。好 ，f star 的这个，让我们来看一下啊。那请问 f star 如果这样写，那 f star 的 x 加 ct 呢？减 ct 等于谁？好，可能分12零到 L fx。啊，
直接写 Bn 就好，先不要写这个。所以这边等于谁？这边就是 summation n 等于1的 Bn sin 什么 L 分之 n 派，注意哦 ，x 减 ct， 然后加什么？那如果是 x 加 ct 呢？等于谁？Bn sin x 加 ct， 懂吗？这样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？其实我根本不用写，因为就是 Bn 嘛。好，那我接下来是什么？接下来是不是把这两个展开？那请问大家还记不记得 sin 的什么？阿尔法加贝塔等于谁 ？sin 阿尔法 cos 贝塔加到 cos 阿尔法 sin 贝塔，可以吗？可以吧？好，所以等于多少？这东西就等于多少？等于多少 ？summation n 等于1到5强大。好 ，Bn sin 到 L 分之 n 派 x， 好 ，cos L 分之 c n 派 t 加 cos L 分之 n 派 x sin L 分之 c n 派 t， 好，这个是负的，这里是 L 分之负 n 派 t 是负的。这是负的，所以这个是负的，这个是负的，因为 CMIT 是负的嘛，啊，这边都正就没问题，哪个 ？Bn sin L 分之 n 派 x cos L 分之 c n 派 t 加 cos L 分之 n 派 x。sin L 分之7 n 派 t， 好，那我是不是这两个加起来除以2？加起来除以2是谁？是不是这个消掉？我剩下谁？是剩下它。那请问它是不是 Bn sin L 分之 n 派 x cos L 分之7 n 派 t？ 是不是就是 Bn sin L 分之 n 派 x cos L 分之7 n 派 t？ 对不对？有没有等于它？我点 f 程序有没有等于那个分离变数求出来的答案？因为这两个都是一样，加起来除以2就是这个东西而已啊。加起来除以2，是不是就是它？所以它这个解有没有等于这个解？点 f 的有没有等于那个分离变数法的解？有没有？好，我这边就证明给你看。然后这一部分其实你们课本没有写，因为课本只有写那个无穷大，无穷大那个我已经讲过了。我现在跟你讲固定常数的时候，你怎么办？所以呢，也就是说你在解坡的时候，你有几种解法？两种，一种是什么？一种是背那个分离变数法的公式，另外一个是什么？另外一个直接用那个 df solution 的用什么 sin 展开，知道吧？好，我刚开始用这个东西来简易的证明说，如果说我们今天坡数等于0的时候，这题证明就很简单，懂吗？可以吧？这样证可以吗？了解吧？其实我只想讲一件事情，哪件事情 ？df solution 的解跟分离变数法的解是一样的，拿走，可以吧？好。到目前为止有没有问题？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已经用分离变数法已经把那个什么，把那个坡的题目也解完了。那接下来我们要解就是解 Laplace， 就是你们课本的13.5，你们课本的13.5哈。好，那课本的13.6，事实上它是在讲那个non-homogeneous 的方程可能性，这个我们等一下再看。其实这题目我已经给你了。题目其实我已经给你，等一下我再看这个题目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。OK， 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。好，那个，请问这一题有没有问题？
这一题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接下来就讲拉普拉斯了。好，拉普拉斯，请大家翻开那个你们讲义的第3页，讲义的第3页哈、哦。大家看那个图哦，大家看那个图，大家看那个图。这两个可以消掉的原因是什么？一个负，一个正，所以加起来这两个就消掉。然后这两个是因为1/2嘛，加起来是除以2，所以取这个就可以了。这个它就是它，知道吧？这是分离变数法的，这是 D'Alembert solution。所以只是让你证明说这两个其实这两个解是一样的。然后我们接下来讲老爸其实不会很难。今天几号？1还是2？2。时间过好快。你们下礼拜就期末考了。下礼拜要考试。那个我在脸书上播的哈，你要考不好的话，你找时间赶快补考，你那个成绩可以好一点啊。那如果你不补考的话，就照那个成绩算，知道吗？所以你们下礼拜1考完的话。下礼拜2、礼拜3都可以找时间找助教补考一下，可以吗？礼拜1是考我们这礼拜教的，我们下礼拜考东西会很多哦，我现在有点担心。我今天已经讲几题了？我现在已经讲了5题了，4题加1已经讲5题了。那我们现在在讲第6题，这些题目就可以帮你们，这些题目会超时了。那我们来看这个题目，来，请翻开讲义哦，请翻开讲义，我们看一下。这个题目是拉普拉斯的一个标准题哦，很多公数课本都有这个题目，但是它不见得会这样解。那其实理论上这样讲到最后，其实你应该这个东西可以把它背起来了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然后这个是 F1、F2、G1、G2。G1、F1、F2、G1、G2。好，这什么意思？第一个，我们看这里了。请问请问这个东西什么意思？这是什么意思？大家知道吗？一个倒三角，然后上面写个平方，请问这是什么意思？请问这个东西什么意思？倒三角这个平方呢，它是从这个来的。请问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个叫 del， 知道吗？这个叫 del， 这个叫 del。好 ，del 是一个什么 ？del 是一个运算子，它是一个运算子。运算子就是它实际上是一个运算符号，就像我们讲说这个什么 partial 道理是一样，知道吗？所以 del 是一个运算子是什么东西？它是一个向量，它 del 是一个向量，它是一个向量的运算子，它是一个向量的运算子，知道吗？它是一个向量的运算子，听懂吗？向量的运算子，它是一个向量的运算子，它等于什么？它等于什么？它等于 partial xi 加 partial y 的 j 加 partial z 的 k， 它是一个这样的运算子，可以吗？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所谓的那个 Laplacian， 这个叫 Laplacian 啊，这叫 Laplacian， 拉普拉斯运算子，好，对不起，拉普拉斯运算子，拉普拉斯运算子，德尔塔平方等于什么意思？德尔塔平方呢，
等于什么？等于两个 del 的什么内积？请问两个向量的内积是向量还是存量？两个向量的内积是向量还是存量？向量还是存量？存量。好，可以吗？再讲一次，两个向量的内积是向量还是存量？两个向量的内积是向量还是存量？存量。所以你Laplacian就是一个存量的运算子，懂吗？好，它是一个，那你现在把这两个向量内积写一写，会不会写？你们现在算一下好不好？它等于什么？把那个 del 跟 del 的内积一下，你们看看答案等于什么？写给我看一下，快开始。它等于什么？它是这样子的，所以 del 等于谁？然后内积等于谁？好，它是一个这样的存量运算，你知道吗？它就是一个平方的，所以说，如果说我今天这样写一个东西，我今天写一个这样的东西，等于什么？把 u 写进去哦，把 u 写进来。好，那因为这边没有 z， 看你这个维还是三维啦，我们今天就做到这个来。所以这东西怎样？就等于零。所以我如果先这样子写。就是同一件事情，知道吗？所以我先让你们把符号先搞清楚，可以吧？因为这个东西，我相信你们 paper 应该都看过，懂吗 ？paper 有没有看过？你们都大四了吧？你们看到一些论文有没有写这个符号？常看到吧？你没看过？我做的都不用看。你做什么？阳极处理啊。阳极处理啊。用到这个。你错了，你将来到外面去有可能就会用到了。我们人不要这个太那个。阳极处理里面有那个 potential 啊，你要看这个才会看到啊。阳极处理是要先处理到电动式，你会有一个电位的问题啊。它电位的东西就是属于那个 potential equation 啊，这是你要讲，懂吗？你将来如果在讲，你今天如果阳极处理里面那个处理槽或什么的，你又要算那个它电位的分布，过去那个很难讲啊。电过去那个动作。对啊，那电位方程式就是 potential equation 啊。知道了，对啊，好不好？可以吧？好啦，因为可能我的课本里面其实没有讲那么细啊，但是有些课本会这样写，所以我想还是让你们稍微知道一下。好，可以了吗？可不可以？好，可以的话呢，你看一下你们的讲义的709，你们讲义的709有没有？讲义的709。你们看到讲义的709，你们讲义的709，你们看你的13.5讲义709，我们看709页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709？阿斯让这个709的图跟我的图是不是很像？它只不过 F， 它是用小写的 FG 啊，然后小写的 FG 啊，这是符号不一样的地方而已啦，可以吧？观念上是不是一模一样？好，知道吧？懂意思哦？懂意思吧？啊，所以我讲过，这一题事实上所有的公数课本都会讲，知道是这个意思啊。所以每个人都讲这一题，通常大家讲这一题讲就结束了，因为这样讲是几题？这样讲是4题，同学，这样讲是4题，知道吗？这个是4题，啊，4题解给你看，好，看一下。好，运算题讲完了，这个是一个。你们将来如果有希望，不是这样，你们跨过应该不需要。如果你们将来有人想要学那个向量微积分，这叫 vector calculus， 这个就会用到，知道吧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
先讲前面这个题目。这个题目呢，这个题目讲什么？这个题目其实就是在讲那个讲什么？它其实是在讲这件事情啊。这个题目我讲过，它是4个题目，来，哪4个？今天讲不好，明天继续讲啊。好，等于谁？等于加加，所以我们要解释是啊，等于谁？好，记住知道。好，通常因为我刚才跟你讲过那个加成的原理，那个加成原理叫什么？那个叫做 superposition， 就叫叠加。因为方程式是线性的，边界条件也是线性的，所以它的解是怎么样？这个东西是它的方程式都一样，都这个方程式而已。可是它边界条件怎么样？边界条件不一样，所以我把这4个边界条件加在一起，有没有等于它？有没有等于它？有，知道吧？也就是说，事实上，你只要把这4题解出来，你就会什么？你就会解这一题。而这4题呢，事实上是几题？原来讲是2题啦，知道吧？因为你如果解 F1、F2， 你是不是一样 G1、G2 会不会解？知道吧？所以我们只要解2题就好，听懂吗？那这2题里面，事实上你只要解1题就好，为什么？你解完1题，另外1题其实你都可以用半猜就可以把它猜出来，听懂吗？但是记住一个观念哦，就是这观念就是说，你解这些题目的时候，你要怎么样？你要注意一些小的事情，你要注意一些事情，注意什么事情？这些事情就是说，怎么讲？你要有一些东西是小技巧，小技巧的话怎么样？你要我要怎么说呢？它那个解有时候其实是要有点要背啊，听懂吧？就是我想讲的，我想讲的这个东西啊。好，那我们解哪一题？我们要解哪一题？我们先解那个。好，我们先解，请看你们讲义的第3页哈。你们讲义的第3页，它显然是先解这一题哈。我们解这一题。这一题啊，我们解这一题。好，等一下我们再来解第1题啊。那3、4就不解了，3、4为什么不解？3、4跟1、2是一样的。那这个看这里，再讲一次。我们现在解这一题，等一下我会解这一题。那这2题我不会解，为什么这2题我不会解？这2题跟这2题是一样的，为什么 ？x 换成 y 而已，听懂吗 ？a 跟 b， 为什么？这个长度是谁？这长度是谁？这长度是谁？这长度是谁 ？b 是吧？横的是 a， 直的是 b，OK 吗？横的是 a， 直的是 b， 往往是这样子。然后通常我们横的是 x， 反正横的就是 x 嘛，直的是什么 y， 因为它跟着变嘛，所以这是 x 会变嘛，好，可以吧？然后 y 不变嘛。好，那我们来解这一题。这一题的话怎么写？所以我们现在解这一题哦。这一题怎么写？就是0、0、0。好，这一题的正确的解法呢是怎样？它是这样子写的。它是方程式是什么？方程式是89平方 u 89平方u 89y 平方等于。注意了，它是相加啊。这个叫什么？这叫 Laplace equation。Laplacian，
那个 b 平方减 4ac 多少 ？b 等于0 ，a 等于1 ，c 等于1 ，b 平方减 4ac， 右边等于1等于多少？大于等于小于0，小于0，它是属于小于0的。heat 是属于什么 ？heat 是属于 parabolic， 它是等于0的。那 wave 是属于大于0的，知道吧 ？wave 大于0 ，heat 等于0，这个 Laplace 小于0，听懂吗？这样知道了吧？就这三个方程式不一样的地方。好，边界条件呢？看一下，这边是什么？这边是x 0，这是我们还是 y， 看一下。x 00等于0 ，x a 等于0，然后这个是 y 0等于0，这个是 y b 等于 f(x)， 看得懂吗？再讲一次，再讲一次，你们翻译一下啊、我直接画图的时候，你们要把它翻译成方程式了。x 0等于0 ，x 等于0的时候是等于0，然后在这边有个 y 啊。然后 x a 等于0 ，x 等于 a 的时候呢，它 x 等于0，然后那个 y 0等于0，就是那个 y 等于0的时候 ，y 等于0是不是 x 轴 ？y 等于0是 x 轴，然后这是什么 ？y 等于 b 的时候就是 y b， 啊，这是一个蓝色的吧，请你把它竖起来。好，这是一个蓝色，把它竖起来。好，可以哈。好，学到这里已经是分离倍数的第4节了。如果你从小到大都已经来，那你已经刚才讲过，我刚才经过了 heat， 我刚才经过了 wave， 现在讲到 Laplace。好，分离倍数怎么解？其实就是什么？就是 x y 加，好，你注意哦，这个跟刚才不一样是什么？这个负号，知道吗？这个负号。这个负号有很大的意义啊！这个负号什么意义？好，这边是负浪达平方，这个我们讲负浪达好了，负浪等于是那个浪达好了。然后我们已经讲过了，为什么 ？x 的什么？0等于0 ，x 的什么 ？a 等于0。好，看到这个地方马上想到什么？请问你，这个跟刚刚 x 等于0 ，x l 等于0有没有不一样？那它那个 value 是谁？马上告诉我，那个 value 是谁？刚才是谁？刚才是不是 L 分之 N 派？请问现在是谁 ？A 分之 N 派嘛？可不可以啦？可以哦，好，很好。所以我马上知道那个 value A 分之 N 派，那个 function， sine 什么？这个是 a 跟什么？好，所以其实看到这个东西，我已经马上可以跑，不需要做，我已经做很多次了。如果一 case 你还不会的话，你就要再多做几次了。理解的。所以我现在讲出来我的那个 value 是谁 ？a 分之 n 派。好，同学，这个逻辑哈。这个逻辑你来看这里来，同学，这个逻辑看这里哦。这个逻辑如果看这里的话，是不是一样可以从这边来看？这边是不是两边为0？这边是不是两边为0？哎，我看一下这个答案。等一下 ，a n sin a 分之 a n 派 sin a 分之 n 派 sin b 分之 n 没有错。好。所以，同学，那我现在打铁趁热啊！我现在这个两边为0的时候，我是不是取它作为什么？作为我的 eigenvalue 跟 eigenfunction。那假设我今天是 y 这两端为0，我今天取谁为 eigenvalue eigenfunction？ 是不是 y？ 听懂我刚才讲的意思吗？要不然我明天还要讲一次哦。注意看这里，我这边两边为0的时候，我是不是取 x？这是 x 嘛？那如果我这边是两边为0呢？请问我取谁？我取 y 嘛？
所以我是不是取这个两边为零的做什么？作为我什么？作为我的 eigenvalue 跟我的什么？我的 eigenfunction 的挖宝的地方，是吧？是不是？我今天 x 为零，我刚才前面一直讲我的那个热方程式一直讲，我的坡一直讲，我就是把那两边为零。我刚才不是前面开始我就写一把它写那堆字吗？我上面怎么写？我上面是不是写边界条件？你事实上应该这样讲 ，homogeneous boundary condition 是作为什么？作为你寻找 eigenvalue and associate eigenfunction 的最主要的来源，对吧？是不是？所以你今天你这边这样写的时候，请问你这边可不可以直接写？这边可不可以直接写 ？y 等于等于多少 ？y v 等于0。请问它 eigenvalue 是谁？写给我看。那我们这样写 eigenvalue 是谁 ？eigenvalue 是谁 ？eigenfunction 呢 ？y 的知道了。是不是 b 分之 n 派？是 b 分之 n 派。我长度变成什么？长度变成 b 的嘛。这边是 a， 这边是 b 嘛。这边是什么 ？b 分之 n 派。然后的 sin 的什么？浪大 n 的 y。了不了？了不了了。所以你这四个图马上可以看出来 ，sin 分之 a 分之 n 派，sin 的 a 分之 n 派 x，sin 的 a 分之 n 派 x。sin 的 b 分之 n 派 y，sin 的 b 分之 n 派 y， 你的什么？你的 eigenfunction 跟 eigenvalue 马上就求出来了。请问这个对你们讲是不是困？是不是有？是不是这样的说法你们接不接受？这样的说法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啊？懂不懂？因为我就需要这两个boundary condition 为零的地方来作为什么？作为找出它的 eigenvalue 跟 eigenfunction， 我已经讲过很多次了，我今天讲了很多次了。甚至有同学在这讲这件事情，懂吗？可以吧？所以你只要知道这件事情的话，你的那个 Laplace 里面，你只要去看两边为零的时候，谁是你的什么？谁是你的 eigenvalue、eigenfunction？ 好，有时候是 x， 有时候是 y， 原因是什么？原因是因为它两边为零，听得懂吧？听懂吗？好，这边如果听得懂的话，其实这一题，那你注意看这里哦，我这个地方 sin 是。我这个地方 sin 是什么 ？sin 是，它是 sin 的原因是因为它这个地方什么？它这个地方是负的，我们刚才已经讲过很多次了。可是当这边是负的时候，到了 y 变成什么？到了 y 变成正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记住一个观念，在 Laplace 里面呢，一边是 sin cos， 另外一边是谁？另外一边是 sin cos， 听得懂吗？再讲一次。因为 Laplace 里面有这个正负号刚好相反的问题，因为它是加在一起的嘛。为什么刚才坡没有？因为坡刚好符号是一样的，所以我的坡呢两边都是 sin cos， 所以坡不会有 sin cos。